今天给大家介绍这个第3种感冒的常见的类型。那这个感冒呢，它是以嗓子症状为主，主要是嗓子疼啊、嗓子痒痒啊，还有一些咳嗽啦、发烧啦，就这样的这一类咳嗽。这个方子什么好用呢？叫银翘散。银翘散呢，大家都很熟悉。那银翘散这个方子，我在临床的体会也是再加上2个根儿，要加上白茅根15克，葛根10克，那这方子就更好用了。那银翘散嘛，这银翘散这个方子，我的体会，把它打成粗粉，做成袋泡茶，每一包10克，剂量很小，效果很快。它比光煮汤药，这个人吃起来效果要快得多。在这儿呢，我也跟大家简单的讲一下，这个方子假设说还有高血压，还有什么糖尿病这些慢性病的时候，他还在吃了高血压降糖的药的时候，不用停，并且用这个方子不但不会使高血压、糖尿病加重，还能让它减轻，效果很明显。